先不说事，因为待会儿还要调整呢。那把这个线，红色接红色，黑色接黑色，三个线，三组线，给它全部接在一起。给它做一下绝缘，两边车子要调整一下，要看这边刹车感应是不是正常的，出现感叹号就对了，就这个位置我们就给它锁死就行了，就是捏刹车的时候它有感叹号出来，松了之后感叹号消失，我们就把螺丝后面螺丝锁死，这样功能就正常了，捏的